正道，愿主的道大大兴旺，请曾牧师。亲爱兄弟，大家平安。今仔日个礼拜要邀请兄弟咱做伙进入伫教会准备的脚步。咱的教会对今年6月开始要恢复新的常态，就是伫疫情的3年中间，咱有停止真多的事工，包括爱餐，但是咱的教会已经准备好势要重新开始。亲爱兄弟姊妹，教会需要咱每一个人同心的祈祷。咱今日真欢喜，慈会的丰仁执事，伊有带领咱大家做伙同心祈祷，举起祈祷的手，为着教会来祈祷，为着咱的家庭来祈祷，也为着咱的生命来祈祷。今仔日的题目是伫圣经中间3段的记载。第一段的记载是伫约翰福音第3章30节，第二段的记载是伫今仔日的金句。今仔日的金句最要紧咧，讲起人怎样伫欠过的中间，上帝差遣伊的罗卜伫初代建立教会。伫个圣经的内底咧，讲起上帝的道理大大兴旺，上帝的道理大大兴旺。兴旺这个字伫圣经内底是一个祝福，伊代表生命的蓬勃发展。今仔日牧师选这张图片来帮助咱会记得这段圣经。这段圣经咧讲起一粒麦仔若待伫土里4摆种，伊就要结出侪侪的活命，结出侪侪的果子。上帝的道理若放伫咱的心内，就要大大兴旺，然后要结出新的活命，是一个蓬勃发展的生命。所以今仔日咱的礼拜不但是为了教会来祈祷，嘛祝福咱在座兄弟姊妹，咱的生命因为上帝的话。咱的生命因为上帝的话，也因为圣神的运行。亲爱兄弟姊妹，咱拢成一个生命蓬勃发展、健康的基督徒。咱要领受上帝的话进前，我要邀请咱，搁一摆咱同心来祈祷。活命的主，你的话是信实，永无改变。你的话都有应允，你的话毋是干那一种的知识甲财物。你的话本身是带有上帝你的活命甲权能，主阮静静要听你的话，恳求你的话亲像日出的光，放伫阮的内心，你的道理就大大兴旺。我要恳求天父上帝你，将你的话放伫阮的生命中间，加做一个属灵的美娘，来养饲你所有的囝儿甲查某囝。主你管握，让阮的生命，你的道理伫阮的生命中间来成长。亲像日出的光，直到日中昼，哪来哪光？至圣的上帝，这是阮的祈祷。恳求你将你的话变做祝福，伫阮的生命中。我安尼恳求祈祷，我给耶稣基督的性命。阿门。3年的疫情冲击台湾甲全世界所有的教会，咱的教会嘛无例外。好，亲像3年来，咱的教会伫真被动的中间被孤立。咱就是停止实体的聚会，咱的聚会嘛，亲像无法度恢复到过3年前咱的教会的一个基态。因为5年前咱的教会感觉，咱的教会是一个成长的教会，所以咱感觉咱需要有副堂，就是咱边仔这个礼拜堂新建的副堂。因为迄个时阵，咱的教会大概有120个人咧做礼拜，咱感觉这间礼拜堂来无够咱用，无拍算起一间副堂了后，咱有加倍。但是因为疫情的冲击，好亲像咱的教会真无奈，做中职做牧师，嘛为着咱的教会来烦恼。但是上帝是一个信实的上帝，所听的姊妹，当咱教会好亲像真被动的时，咱静静来跟对上帝的脚步。但是伫这3年中间，上帝并无放杀咱，因为伫这3年中间，有真侪伫网络顶端无法度实体聚会。的朋友，当时的兄弟姊妹，真奇妙的代志。上帝做工，有时我会伫无意中间来接到电话讲，牧师，请问恁的主旨要安怎去？因为我伫直播顶端有参加咱的礼拜，我真想要有一日会通来到德堂，甲恁做伙做礼拜。所听的兄弟姊妹，
咱要准备咱的教会，互上帝的话来真侪正人的祝福。今仔圣经咧讲，上帝的话传开，大大兴旺。特别是今仔日的金句，伊是记载伫使徒行传第19章，伊是帮助世间人伫困境的中间来找到上帝的作为。今仔日三段圣经拢来讲起，伫历史上圣经记载，都是伫一个世俗化，是一个离开上帝，是一个弯曲背逆的世代。上帝怎样对伊的百姓来讲恶目的信息？愿咱伫今仔日的礼拜，咱甲上帝祷讲，主啊，愿你的话伫这个所在大大传开。因为今仔日这个世代有真侪人较无上帝的话。也通过直播的礼拜，我深深知影讲，其实有真侪上帝的囝儿，心内要过，毋是无饼通食，无水通啉。今仔日有真侪基督徒，因真期待因会当听到上帝宝贝的话。所以，兄弟姊妹，咱当心伫主的面前用感恩的心，咱会当有实体的礼拜，咱会当做伙伫礼拜当中间有3天兄弟姊妹。有一寡人因为破病的缘故。因无方便伫人真侪所在，甲人出入，所以真侪人嘛，甚至行动无方便，无法度到礼拜堂来做礼拜。但是今仔日上帝用一个真奇妙的方式，就是用网络的直播，互袂通来的人，伊嘛会通得到上帝的话语。原来伫今仔日的礼拜，咱为着遮个人来祈祷，咱恳求天父上帝首先，互咱的生命来得到成长。今仔日的圣经讲，上帝的话兴旺，人就得到大大的兴起兴旺。愿天父上帝帮助咱，互咱伫今仔日的礼拜，咱甲主祷讲，主啊，求你按万民来讲话，不但为基督徒来讲话，也恳求天父上帝，你为着伫今仔日的世代内底有需要的人，包括阮的姊妹吴家珍，这个姊妹几啊个月。伊常常暗时若想到伊的家庭、伊的哥哥破病，伊有时会对咱后壁即个社区行来到礼拜堂的门口，徛伫门口迄个所在，伫遐静静徛咧祈祷。伊毋是咱的教会已经洗礼兄弟姊妹，但是伊是上帝的查某囝，伊的哥哥脑充血，所以身躯无方便看重病，以及毋甘伊的哥哥会病痛。所以，伊甲上帝祷讲，主啊，求你帮助。亲爱兄弟姊妹，教会设立是为着互咬喙带的人来得到帮助。教会设立是为着要成做一个恶梦的记号。无论基督徒非基督徒，当伊若行过这个所在，伊看到上帝教会的时，伊对心内有一个期待，讲：主啊，求你帮助甲怜悯我。愿天父上帝甲咱三甲伫地。上帝伫逐世代拢做新的事。今仔日的圣经以赛亚28章咧讲起，上帝要做一项奇巧的事，上帝要做一个奇妙的事，就是伫战乱的中间，伫世俗外时，上帝要伫旷野开道路，沙漠开江河。这段圣经是咱的教会的金句，这是咱的教会重新复兴，也是咱的教会重新搁再出发，嘛是咱的教会对将来带着愿望的一个祈祷讲。主啊，求你伫我的生命中间来做新的事。疫情的3年无阻挡咱，疫情的3年，互全世界教会准备要重新出发。求天父上帝伫咱的中间，嘛做新的工。亲爱兄弟姊妹，愿咱甲咱的囡仔、甲咱的家庭，咱伫主的面前，咱甲主祷讲：主啊，求你帮助阮，互阮看见你奇妙的所在，互阮伫今仔日。来成做一个祝福人的教会。主，当阮咧听上帝你的话的时，阮嘛要为着侪无方便通到教会做礼拜的兄弟姊妹来祈祷。愿主你的圣神进入因的生命中间。主啊，求你伫这个所在所施落的恩惠，伫普天下，互见了听的人就得到帮助。今仔日的圣经，亲爱兄弟，只有3句话，这3句话拢是带有应允的话。亲爱兄弟姊妹，愿咱将这3句话放伫你的心内，特别放伫你的祈祷中间，成做你的帮助。这3句话拢去讲起兴旺这项代志。兴旺伫英语有一个字，足水的一个字，无使用的这个图片，
，flourishing 这个字，这个字伫21世纪真侪一个即卖的学坛是讲企业在发展，真侪拢咧用这个字，这个叫做正向的心理学。正向的心理学，伊咧讲起一个人的内心有一个健康的心灵，人的内心有一个健康的情绪，人的内心有一个健康的这个思想，伊自然而然伊就会活出幸福甲健康。flourishing 就是讲一个活泼、生机勃勃的一个生命。我用这段的经文，带有这个语言，甲兄弟姊妹来做祈祷。愿天父上帝帮助咱所听兄弟姊妹，健康的人自然就成长，健康的教会自然而然嘛成长。一个健康的人自然而然，迄个幸福的信息就进到咱的内面。这不是干那咱伫信仰上来讲，现代真侪的心理学的这个学坛智商者，包括科学家因咧研究，人咧追求幸福甲健康的过程顶端。因发现有一项，就是人袂当干那追求幸福，人需要有一个真好的，就是智慧甲正确的正向的言语，就是道理来进入人的思想的中间。因为一个真健康的信息会帮助人行健康的道路。所以兄弟姊妹，3000年前以赛亚这本册就甲咱讲起，上帝的话要带有兴旺的气力。亲爱兄弟姊妹，上帝的话伫什么所在，什么所在就有光。愿咱就今仔这个礼拜，咱甲主祷讲，主愿你的话做我脚前的灯，做我路上的光。愿天父上帝甲我三甲地地。今仔日咱的金句就是短短8个字，主的道理，主的道理，大大兴旺。这句话简单以原文的意思讲，主所讲的话要大大兴旺。大大发展，兴旺这个字叫做asano，这个字本身就是拄则我甲咱解说迄个英语叫 flourishing， 这个字意思就是充满一个咱人自然而然的自生长的能力，对咱的内在有好的免疫抗体，对咱的内在有好的新陈代谢。一个好的新陈代谢的人，伊就无容易互迄个三高的情形来搅扰。因为伊的新陈代谢自然而然会平衡，所以兄弟姊妹，愿这种的观念是真的，佮带有应允。上帝讲我的话，要带有生命成长的气力。愿天父上帝所讲的话，成就伫咱兄弟姊妹咱的生命中间。主帮助咱，佮有第2段这个圣经是记载伫约翰福音第3章30节。约翰福音30节。这段话咧讲起一个上帝所重用的加西利约翰，这个人伫耶稣进前来为了耶稣准备福音的道路。这个人以这句话是一句真水的话，带互咱有真大的反省甲帮助。伊讲耶稣伫我的生命中间，要哪来哪兴旺，我的生命要哪来哪衰微。所以兄弟姊妹，兴旺甲衰微是一体两面。伫这个所在，加西利约翰知影讲，有一个真活的上帝，伊来到我的生命中间，伊要带互我生命的稳定甲帮助。至圣的天父上帝，愿上帝将伊的兴旺，就是上帝家己本身放伫咱的内面。加西利约翰讲，我若伫耶稣基督的面前，我就无算做什么；伫上帝的面前，咱拢无算做什么。伊讲我要衰微的意思。就是讲，我内底自我，我内底骄傲，我自以为中心的迄种的思想，就因为耶稣的存在，这种的自我为中心的思想会慢慢会无去。人内底歹，人内底黑气，人内底一个无正直的弯曲背逆的思想，要因为上帝的真理，但要行伫光明的中间。所以兄弟姊妹，愿这两句话帮助咱。伊咧讲起兴旺这个字，伫圣经中间，伊带含着这句话的意思。圣经内底所讲的话，拢总有关联。伊咧讲起兴旺的意思，就亲像所罗门伫箴言第4章18节，伊讲：义人的人生道路，要亲像日出的光，哪来哪光，直到日中道。兴旺的意思就是安尼。
咱的生命一开始就永远无回头，咱的生命一开始就永远无停止。上帝所带予咱的生命的成长甲发展，是哪来哪讲，直到永永远远。所以弟兄姊妹，上帝的兴旺甲人的一生无同款，人的一生有成长，但是人的一生有年老衰老。但是上帝所予人的生命，是一个哪来哪讲的生命。愿咱伫今仔日的礼拜，咱甲主祷讲，主啊，求你将这种兴旺的画面放伫我的内底。主啊，我要高举你，我的教会要高举你。上帝要伫这间教会兴起伊的稳定，上帝要兴起这间全卡世界的教会，互最多人甲阮同得福音的好处。教会要兴旺，需要屈家家己。一个基督徒要领受上帝奥妙的人，伊需要学习谦卑的功课。伫主的面前带有敬畏的心，这是三项代志。第一，有敬畏上帝的心；第二，有谦卑的心；第三，有顺服的心。这种的人，才会当伫上帝的稳定的道路顶端来看见上帝奇妙的所在。咱来读今仔日伫以赛亚第28章11节的记载。这段圣经咧讲起上帝要兴起，伊要伫比勒心山，要伫基遍山谷来做伊的工，来成就伊的事。所听的姊妹，这段话咱读的时阵并无足清楚的这个感动，但是以色列人若读这段圣经的时，因足清楚知影这段话是一个真要紧的古战场。比勒心山是代表镇赢非利士人的迄个所在，所以犹太人的后代若听到这个比利心山的时阵，伊就想到上帝捌伫古早伫阮的先祖大卫的身边来帮助大卫弹赢歌利亚，来弹赢非利士人。所以当以色列人咧读这段圣经的时阵，因深深知影历史的作为。基遍山谷咧，基遍山谷就是约书亚带以色列人进入迦南地了后，甲基遍人咧相台的所在。因是一个对外面来移民的族群，所以伫个所在拄着最在地人的困窘甲糟蹋。上帝帮助因伫遐安居乐业。所以圣经咧讲起上帝捌伫历史中间的作为。但是今仔这段话，上帝讲我受气，因为这会受我祝福的百姓，因竟然袂记得我的作为。我受气，因为我的百姓世俗化，伫这个所在拜偶像，所以上帝讲我受气，我要搁做一项工课。以前我伫比利心山伫基遍这个山谷中间所做的事，今仔日我所失落的稳定，我要收回。兄弟姊妹，咱常常伫教会内底讲，要我祝福，要我收回。恁敢要伊记这句话？上帝是有一个有权柄通祝福人的上帝。上帝伊会当祝福咱，伊会当甲咱陪伴。但是人若世俗上帝，人若无敬畏上帝，上帝嘛会将人内心的稳定甲圣神甲伊收回。所以代表者会伫伊犯罪了后，安尼祈祷讲。主啊，求你无恩我收回你的圣神。兄弟姊妹，今仔圣经咧讲起，上帝是一个会当祝福人的上帝，上帝嘛是一个会当收回伊的稳定祝福的上帝。所以今仔这个所在咧讲起，上帝伫过去怎样做，伫将来嘛要怎样做。所以兄弟姊妹，愿咱永远带着敬虔的心，无亵渎着咱的上帝。因为我们的神是祭邪的神，咱的上帝是一个圣洁的上帝，是一个正直的上帝。今仔日我要甲咱做三个功课的反省。第一个反省就是上帝的话才是真道，神的道才是真正的道。愿咱伫这个世间所听最的信息，兄弟姊妹，咱听的道理敢无够偌济吗？咱活伫今仔这个世代，其实咱听的道理太多。坐甲互咱有当时无法度分辨讲，我即摆所听的道理敢有道理？但是保罗的时代嘛是安尼啦，这叫做人类的历史一再重演。人类的历史其实常常伫人的道理甲世间的道理中间咧坐跷跷板。
这个世间讲真多的道理，上帝嘛讲伊的道理。基督徒活伫上帝的圣殿内底，这两个道理，兄弟姊妹，你要听对一边的声。所听的兄弟姊妹，静静听，多只有听咱上帝的声。所以今仔日咧讲主的道理大大兴旺，主的道理大大兴旺。你讲迄个字本身叫做 logos，logos 这个字就是上帝所讲的话，就是真道。愿天父上帝伊所发出的话，会当伫逐所在来得到帮助。受到上帝话语的帮助，我就想到诗篇19篇第7节甲第10节，我读互兄弟咱来回忆，来复习嘛，做咱的帮助。耶和华的律法照备，会互人心醒起来；耶和华的法度确实，会互愚人有智慧。比金更较通羡慕，比最好的金更较通羡慕，比芳芳的蜜更较甘甜。所听的弟姊妹，上帝话的价值在伫即所在。愿咱伫今仔日个礼拜，咱恳求圣神的帮助。若毋是圣神的帮助，咱伫两种的选择的中间，有时真无容易做决定。愿圣神伫咱的内心帮助咱。互咱有智慧，因为圣经讲敬畏耶和华就是智慧的开端。敬畏耶和华就是智慧的开端的意思，就是当一个人若敬畏上帝，上帝的圣神就要入咱的内心。一句话有可能咱前听无，但是今仔日咱忽然听，咱就明白为什么？因为心花开，心有开，圣神也伫咱的内底，咱就听有上帝的话。愿天父上帝伫今仔日甲咱帮助。圣经常常记载讲，伫一个弯巧背逆的世代，人无爱听上帝的话。所以保罗伫哥林多教会嘛是安尼，以弗所教会嘛是安尼，伫提摩太伊批信嘛是安尼。提摩太后书是提摩太批信是保罗写予提摩太，因为迄个时阵保罗爱提摩太留伫以弗所的教会来服侍伊。今日咱所读的金句，《使徒行传》19章，兄弟姊妹，若会当今仔日倒去了，恁规章19章拢重新读过，因为迄段话是咧记载保罗伫以弗所教会2年外传福音、建立教会的过程。所以保罗伫迄个中间有看到以弗所教会所拄着的困难。以弗所是一个港口，以弗所的山头，伫迄个港口的山头，就亲像高雄基后顶悬有一个山头，山头顶悬有一个当时以弗所城上大一个女神明、女神的一个大庙。所以以弗所是一个足迷信的所在。伫迄个所在有真侪上名声，有真侪遐的道士因写真侪这咒诅的不是咒诅，就是讲符啊册有真侪这个拜偶像的工业。用人的气来拍迄个神像，所以以弗所是一个真迷信的所在。当保罗来到迄个所在，保罗传讲上帝的话，照圣经记载，伊伫遐2年半，逐日进入一间学校，伫遐讲上帝的话互人听。上帝的话伫遐改变这个城市。兄弟姊妹，保罗伫迄个所在带因做礼拜，甲因换手祈祷，圣神充满。所以才有今仔日这段金句讲，上帝的道大大兴旺。亲爱兄弟姊妹，咱的教会需要的就是圣神的帮助，咱的人生需要的就是圣神的帮助。愿咱伫今仔日的礼拜，咱用这句话来提醒咱。圣经安尼讲，因为时间到，人要厌烦这个纯正的道理，伊的耳孔真不爱听。因为人趁家己的情欲，伊爱听真侪高谈阔论的话，伊无爱听上帝的话。今仔这个时代，教会嘛会受到这种的搅扰。所以兄弟姊妹，专心安静，互上帝圣神带领咱，互讲的人、听的人，拢平平伫上帝真理中间来得到造就。亲爱兄弟姊妹，愿咱伫主的面前。咱甲主祷讲，主每一摆我祈祷的时，
主你将你的智慧的光赏赐给我。今仔讲道理兴旺，就是道理哪来哪光。亲像箴言拄则咱所读迄段箴言讲，义人的路要亲像日出的光，哪来哪光，直到一中道。求天父上帝甲咱三甲指点。保罗嘛，搁伫帖撒罗尼迦的教会内底写即张批，伊伫即个所在讲一句真值得咱思考甲反省的话。伊讲：我为着恁无停止的祈祷，因为恁听到我所讲的道，上帝的道，恁就欢喜领受。你无感觉讲这是一个人所讲的道理？因为恁一听就明白，这个话是上帝的话，这个话是真正上帝的，伊要运行伫恁的心内，伫信的人的内心。2000年前，保罗已经甲咱讲，咱听上帝的话。但这个世间嘛有一种的话，就亲像上帝甲亚当讲，但是这蛇嘛甲亚当讲；上帝甲夏娃讲，但是迄只蛇就要甲夏娃讲。上帝敢安尼讲？亲爱的姊妹，经内底有一句对比的话，叫做人的道理甲上帝的道理。愿咱伫主的面前，咱安静专心。咱恳求天父上帝帮助咱有少量的智慧，咱甲上帝讨讲，主独独听有你所讲的话，我要独独听有你所讲的话，所以独独只有上帝的道是真道，独独只有上帝的道是真道。咱的教会对2000年来一直主张，就是上帝的话一笔一画拢无改变，上帝所讲的话是。就是是，毋是就是毋是。愿天父上帝帮助咱有一个单纯的心，愿咱得到圣神的帮助，咱有单纯的心，咱听就领受，咱听就顺服，咱听就成就。主讲，伫完全、伫属上帝的人要得到完全；伫属上帝的人要得到完全。完全这个字。伫圣经叫做 Shalom， 伫英语就是我拄则甲咱分享的迄个 flourishing， 就是发展、人格发展、生命发展、灵命发展、思想的发展。所以，弟兄姊妹，上帝的话要互属上帝的人，伊的思想得到完全，通准备将来做贵重良善的事。愿天父上帝帮助，咱会当分别。今仔日保罗伫帖撒罗尼迦所讲的这句话，到底我所听的话是上帝的话，还是人的道理？愿主帮助咱。伫今仔日的礼拜的中间，第二今仔日的礼拜，我要邀请兄弟姊妹，要注意安尼祈祷。主，你要伫我的生命中间掌管。主啊，我要将我的心思意念摆在你的面前。我要将我的心思意念摆在你的面前，予你来监察，你要伫我的生命中间来居所位，予上帝伫咱一生中间所有一切决定做决定者，予上帝伫咱的人生中间做带路的人，予上帝伫咱的婚姻、伫咱的工作、伫咱的情绪、伫咱的投资、伫咱的人生的标杆，大小事，神在我们的生命当中居所位。所以，弟兄姊妹，这是一个真重要的态度。一个人若愿意高举上帝，上帝就将咱放伫伊的宝贝的手中。一个人若愿意高举上帝伫咱的生命中间全然的交托。今仔日的圣经的第一句，约翰福音第3章30节，行洗的约翰，伊伫众人的面前来讲起。耶稣的确要兴旺，我要衰微，因为行洗的约翰知影徛伫伊面前的人是什么人。亲爱的弟兄们，咱若认捌上帝是什么种的上帝，咱若深知上帝是什么种的上帝，咱就要伫上帝的面前，全然将咱的一生无计较、无看路，甲上帝讲：主啊，我要对你到一生的路尾。这就是今仔日真要紧的祈祷，谦卑的祈祷。信靠的祈祷，顺服的祈祷，愿天父上帝帮助咱。伫今仔日第二个祈祷，
就是一生坚持，互上帝做头，互上帝带路。愿天父上帝甲咱三合之地。我真爱行使你约翰这种的态度，因为我深深知影，这种的态度是上帝所欢喜的。兄弟姊妹，咱伫上帝的面前，都要有这种谦卑的心。咱甲上帝讲：主啊，独你兴起，我无算作什么。愿天父上帝帮助咱伫所有的事奉内底，拢是安尼。主将伊的话放伫咱的内心，也互咱的生命为主来发光。主的道理伫咱的内底兴旺出来，伊的意思就是当主的话若伫咱的内底咱活出来时，人就要伫咱的生命甲生活中间来看见上帝。所以的姊妹，愿上帝的圣神祝福咱在座当时的兄弟姊妹，无一个人例外，互咱的生命带着一种荣耀，就是上帝家己的荣耀，上帝伊的良善踮伫咱的生命中间。当咱若将上帝放伫咱的家庭，咱叫做基督是我家之主，耶稣基督是我的家庭一家之主，上帝是我家庭的主。那安尼，咱的家庭就要伫上帝的带领、保守甲祝福的内底。愿天父上帝帮助咱。伫今仔日第二个祈祷，就是用敬畏上帝的心，谦卑家己，全然安静顺服，互主伫咱的人生中间。第三，我要邀请兄弟姊妹，咱来学习，互上帝的话活伫咱的生活中间，互上帝的话活伫咱的内底。咱的教会真爱这句话讲，在弯曲悖谬的世代，做神无瑕疵的孩子，如明光照耀，将生命的道表明出来。你还记得这句话吗？就是一个黑暗的世代，弯曲悖逆的世代，咱是上帝光明的子子，咱需要为上帝来表明，我信主了后，我的生命是全然无同款。亲爱的兄弟姊妹，咱安怎信，咱就安怎活。这叫做基督徒将上帝的话活出来的意思。愿咱伫今仔日的礼拜会记得这句话。腓立比书第2章15节，伊讲：伫弯曲悖逆的世代，诚实无虚假，做上帝无瑕疵的子子。在这个黑暗的世代，将上帝的真光表明出来，将生命的真道表明出来。愿咱所听的每一句圣经的话，上帝的圣神帮助咱所听的兄弟姊妹，咱无一个人甲上帝的话打折，好无？恁敢愿意？主啊，所听所有圣经的每一句话，主啊，我无打折。既然是你所讲的话，愿你成就伫我的生命。互我的生命全然将你的话名表明出来，表明上帝伫咱的话内面的话，就亲像保罗写伫哥林多前书13章，伊讲：我细汉的时阵，我讲话亲像囡仔，我的性情亲像囡仔，我的意见亲像囡仔。也这我搁读一解互咱听。哥林多前书13章，保罗讲：我做囡仔的时，我讲话的款式亲像囡仔；我做囡仔的时，我的性情就亲像囡仔，真幼稚。我做细汉的时候，我的意见真幼稚，讲迄囡仔话。但是既然长大成人，我就气煞遮的。兄弟姊妹，长大成人的重要。咱要真有带有上帝完整的本性。上帝的神性伫咱的内底，要改变咱的讲话，要改变咱的性情，改变咱的意见，这有重要无？有这三项来祈祷。第一，主啊，对今仔日开始求你帮助我，无乌白讲话。既然我所讲的话，愿我拢会通造就人。第二，改变我的意见。我细汉的时阵亲像囡仔，但是我长大成人了，我要真做一个有成熟意见的基督徒，一个基督徒的意见对来，对上帝的话，一个倾读上帝的话的人，伊就真有意见，但是伊的意见是上帝的意见，做伊的意见。还有一个互上帝圣神充满的基督徒，伊的内心就亲像拄则我用迄个英语的字讲，伫现代的这个心理学家因真爱讲一个正向的心理学。伫咱的内面有一个正向的意念、正向的情绪，人伊就有健康。兄弟姊妹无简单，咱拢知影这种道理。
但是若毋是圣神伫咱的内底，圣经讲上帝要用伊的神来换咱的神，你会记得圣经无？上帝要赏赐一个新的灵伫咱的内底，是一个好的灵，是一个健康的灵。所以当上帝将伊健康的灵、新的灵放伫咱的内底，新约的圣经叫做有大摩尼好的灵。这个好的灵呢，进入咱的内底中间，咱就无容易跨入，无容易受搅扰。所以兄弟姊妹，这不是咱做会到。所以保罗就安尼祈祷讲：靠着那加给我力量的，会记得无？我靠上帝。咱就今仔这个礼拜，咱花着咱的心祈祷讲：主啊，我要怎样来表明我是属于你的囝儿呢？亲爱兄弟姊妹，你伫日常生活你拢安怎表明你是一个基督徒？我跟咱分享一个小小的动作，你有咧用 Line 无？你咧用 Facebook 无？你伫 Line 跟 Facebook 内底，恁常常咧跟人分享，恁拢咧 po 什么东西？恁伫这个族群内底，恁会当收到真侪无同款各式各样的影片啊、短片啊、特辑啊，有时根本都看袂了。你敢看会了？你的朋友若愈多，我看族群若愈大，有当时你入来了，那么大家拢甲已读尔，根本嘛无已读，就是已读不回嘛。但是所听的弟兄，我举一个简单的例。咱的生命若是一个表明，咱是属上帝的人。不但咱的意见，不但咱的讲话，不但咱的情绪，伫咱甲人交往，特别今仔日遮尔简单，伫 Facebook 顶悬，咱咧铺真侪物件，咱所用的物件，敢有造就人？保罗讲，凡事都可行，但不都有益。凡事都可行，但不都造就人。所以，兄弟姊妹，将生命的道表明出来，上重要目的就是造就人。恁敢有同意？话唔免济，讲了对，讲了水，话唔免济，话就要带有力量。愿天父上帝祝福在座所有兄弟姊妹。咱的教会是一间愿意表明上帝的道的教会，阿们嘛。愿上帝帮咱在座兄弟姊妹，无论你行到什么所在，人看到上帝的荣耀，甲伊的美丽，伫你的家庭、你的人生中间。愿天父上帝祝福你，互你成做一个真高甲人分享，能够将生命的道表明出来的人。咱同心来祈祷。耶和华阮的上帝，阮伫你的圣殿来敬拜你。每一摆阮敬拜你的是恳求你，互阮哪来哪亲像你。耶和华阮的上帝，求你帮助阮，互阮哪敬拜你，阮就哪亲像你。至圣的天父上帝，阮要领受圣餐进前，阮安静阮的心，恳求你。通过今仔日的圣餐，搁一摆，互阮领受主耶稣基督活命，甲伊的宝血，阮安祈祷我个耶稣的性命，阿门。